立野大爷就跟在你旁边哦，小孩子不能飙车哦。第二个节目是吸毒哦，这样关吸毒的话，死神都跟在你的旁边，永远跟随你哦。你在吸毒啊，大人小孩都不可以吸毒哦。你看哦，吸毒的下场是很凄惨的哦。提上提上提上哦，吸死神已经来到你的旁边了。啊，你在吸毒试看看的、啊，你不吸毒的话，神就不会跟在你旁边哦。注意看哦，来，再来我们的黑五类哦，来来来，来打架的流氓跟进来，来打架流氓的那些来，那些流氓哦，流，来哦，在打架哦，你们常打架哦，来哦，主神带出去哦，在打架哦，主神又出来了哦，你们在打架哦。来哦，这我们主